雪山山脉吼、哦，啊，咱头前这条山，咱看头顶跟悬了无？了有一个，迄是啥？迄是飞行伞。今日因为风较大吼，所以飞行伞吼，要袂好，要嘛，你像这条、個，哇，要有一个飞行伞对无？哦，你像这条、個，这条、個、风来吹的，小可危险，是安怎来着无？你看吹东北哦，是拢吹往山顶去，所以若要下落来时哦，会难度会增加。哦，哎呀，你即马安尼在飞哦，有当时会下无啥会落来。哦，啊，所以你若热天的时候来遮，才有飞行伞来算。哦，啊，海边哦，这沙坡通来算。啊！着先人生，啊，搁有乌石港啦，有赏金船。赏金船哦，伊每一年的这个，伊二月开始哦，从早的是赏金船最开从开始的时哦，是每一年的五月到九月。但是生意上过好，人家拢载袂完，搁要延到四月到十月。搁要搁这搁生意搁真好，就要三月到十一月，就要几月到十一月，拢等下就拉出去，这花都进。所以哦，风险较大，所以咱若要赏金的时候，嘛是选当时啊，选到四五月啊，变成无真大，四五月啊，还是啊，过来吼、哦，过来呐，七八月啊吼、哦，开始会拄着哎呀，拄着风台，所以行程很难掌握。咱要看股嘛是同款哦，尽量去记住诶，四五月迄两阵靠岸时，你从今日来吼、哦，其实五分，啥都五分。量收大就无只好看啦，哦，所以咱今仔日哦，今仔日来看的是啊，算